大家好，我是钟仔。这段时间都在忙于安装去年拆下来的100多台的空调主机啊，所以这段时间更新视频方面有点拖拉了，请各位朋友见谅。现在安装这100多台的空调也已经安装的差不多了，现在已经到1楼了。在1楼的时候，我们也遇到了一些问题，就是安装这些主机的时候啊，它的外墙用的是轻质砖，所以在安全方面，这个轻质砖可能还是不是那么安全的，所以要进行一定的加固。因为楼上我们安装的时候都是打在它每层的楼板上，所以不存在这个问题。所以安装到这个1楼的外墙的时候啊，我们就打算在这个轻质砖的墙面啊进行一下加固。在这1楼的轻质砖墙上，我采用的是直径胶的方式进行加固。不知道各位朋友有没有听过这个直径胶呢？那大家跟随我的镜头去看一下，这个直径胶到底是怎么样一个进行加固的。现在看到的这个就是之前打了支架，搞错了位置，把它支架拆下来，上面的这个就是直径胶了。它这个直径胶硬化以后啊，硬度是特别的硬的啊，加固作用也是比较明显的。它这个直径胶刚开始打进去的时候是液体来的，夏天的时候需要等待1个小时左右以上，它这个才会固化的。如果是太阳晒得到的地方，可能等上半个小时也可以啦。但这个具体的固化还是要根据天气的温度来决定的。这种轻质砖用直径胶和加长的膨胀螺丝还是有一定的加固作用的。这个冲击钻就把这个孔已经钻好了，这就是轻质砖来的。那我们现在首先用这个毛刷，先把里面的粉尘先把它清理出来，然后才用气筒来吹一下啊。接着我们就用这个小气筒啊，把里面的灰尘往外吹，因为一个手操作不好操作啊，就往外吹，把它吹干净。吹干净以后啊，我们就可以打那个直径胶了。这个孔吹好以后啊，我们就用这个直径胶对着墙口里面把它塞到最里面，然后打进去。就打这个直径胶，一开始的话是不用需要太多的啊，只要一点点就够了，然后慢慢的往外拉。然后基本上里面就已经有了，我们就够了，不需要太多了。太多的话很难让那个膨胀螺丝进去的。现在直径胶植入以后啊，我们就用膨胀螺丝啊，它就用的是大的膨胀螺丝啊，我们就直接放进去，然后用锤子直接把它敲进去就可以了。它现在敲的还是挺紧的，直接把它敲到里面去。到等一下我用开口啊，把这个拧紧就可以了。这个孔也打好了，我们也来清理一下。打入直径胶啊，不用太多的啊。再把这个膨胀螺丝啊塞进去，敲进去。这就把它膨胀螺丝拧紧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要稍微等一段时间，一般像我们南方的话是1个小时至2个小时。如果太阳能晒得到的地方，可能就半个小时，它的直径胶就已经固化了，所以硬度会很强的。像这种轻质砖，
加直性胶，效果还是非常好的。现在的膨胀螺丝全部已经上好了，那我们就要稍等半个小时至1个小时，然后就可以把空调主机放上去了。像这种轻质装啊，不知道各位朋友还有什么方法可以加固的？欢迎各位朋友在视频下方留言一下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各位朋友的观看。